好，姐姐要戴耳环，转过来我看一下，转过来我看一下，哇，弟弟，你这个耳环好适合你哦。来，弟弟，你去前面一下，你去前面一下，来这里，爸爸看一下，哇，好炭治郎哦，哎，真的好炭治郎哦。来，你往后退，往后退，转一圈，你害羞，你干嘛？你害羞是不是？来，你跟姐姐，我只要大肚子。好，那你跟姐姐一起拍一张照好了，跟姐姐你也站过去。姐姐是祢豆子的装扮，弟弟是炭治郎的装扮，啊，OK，我都非常，不用啊，不用啊，不用，可以啦，他这里有了，他这里有了，你就这样子对，他这里握拳，这样子，对，就看起来像拿刀，对，没错，这样子就很像是鬼杀队的哦，好不好？好，而且你看弟弟他的这个眼镜啊，你看他眼镜。黑色跟这个绿色是不是跟他衣服很像？跟炭治郎的衣服很像哎，所以弟弟你那时候选眼镜的时候，是不是有想到你以后想要穿这个衣服，所以你就挑那个颜色，是不是？哦，我就知道你好聪明啊，你喜欢炭治郎颜色啊？哇，姐姐你这样子很好看，来拍一张照，一、二、三，来跟妈妈谢谢，因为这个是妈妈买给你们。妈妈谢谢。你们喜欢吗？喜欢。好，很棒啊、哦。你跟爸爸谢谢，是爸爸。不是。把你包裹收进来。